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欢迎来到在旷野遇见神，我是旷野神仆陈汉明。又来到新的一年的开始，今年是2018年，在这个第一个主日，我们在这里我要恭祝大家一声新年快乐。每次到了新年的时候，总有新年新希望新愿望，对不对？我们要立下一个心志，这一年我们要做什么。我们去年就开始讲说基督徒的灵命成长，基督徒的灵命成长，然后我们又说如何要对付自己的懒惰。所以我在想，各位弟兄姐妹，要不要立下一个心志，在今年新的一年当中，要让自己的灵命有所增长。我们要立下心志，每天赞美神，读经祷告，让自己的灵命有快速的成长，好不好呢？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愿望。我今年呢，我也有一个愿望，因为在去年年底的时候，我感受到神告诉我说他的心意不能满足，因为有太多的基督徒在这个当中没有办法得救的。所以我想我今年要努力的做这个工作，让更多的基督徒能够真正的得到救恩，然后真正的能够认识主耶稣基督的荣美。我在去年讲，今年应该第一个主日我们应该继续讲说如何才能真正帮助我们灵命增长，我们灵命增长有哪些阻碍。但是我接到几个读者的讯息，他们就是说告诉我说是真的，说他们在教会那么多年从来没有听到牧师讲这个窄门的信息，说天国要从窄门进去，我们要努力进窄门，这些信息他们一次都没有听过。所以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事情。我不知道牧师们都在讲些什么，很多牧师喜欢讲说神会祝福我们啦，2018年是一个多么美好的一年，神的心意要在此显明，要做翻转的工作，反正就是那些很多祝福的话。我不是不愿意讲这些祝福的话，但是我想我们要讲的话要有根据，要有根据。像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说主耶稣所讲过的，他告诉我们真正的天国是什么，而不是那些牧师随便凭着自己的心意随便讲，他们讲的都是人喜欢说的话。我想告诉大家一个故事，在清朝末年的时候，慈禧太后要建那个，她挪用了建北洋舰队的钱，她觉得那个八国联军啊，来侵犯中国根本就不是问题，因为她有一帮叫义和团的人啊，这些人自称刀枪不入，用了那个伏法以后就可以刀枪不入，他们有在慈禧太后面前演练哦，用刀在身上砍。哎，真的都砍不伤，你知道吗？这些人就还有一些大臣都在努力的推荐，慈禧太后就相信了那些人的话，结果把这个北洋舰队的钱去挪用，去建他的花园去了，结果导致中国最后这个北洋舰队大败于日本，所以这是一个国耻的记录。我想在很多时候，我们当然我们都愿意听好听的话，有人愿意讲好听的话，说今年我多么的神会多么的祝福我们，可是我们要想想看，我们回头看看基督教的历史，基督教又不是去年才开始的，也不是多少年前才开始的，从主耶稣降生到现在已经超过2000年了。我想如果有什么工作在进行的话，它是一直持续的在进行的。如果说主的话我们都不相信，我们要相信一些凭着自己的喜好把这个话讲出来，凭着自己的这个判断，就是把这个一连串的好话跟连珠炮一样的放出来，这样的讲法我们要相信吗？还是我们回头看看圣经里主所说的话？这就是我今天所要做的事情。因为我本来要讲这个灵命的成长的一个阻碍，但是因为这几个窄门的经文有太多人说没有听过，所以我想我们还是看看路加福音13章这个非常特别的一个场景，一个经文。其实你知道吗？主耶稣来到地上的时候，他所宣讲的是什么呢？在他之前半年，施洗约翰开始替人施洗然后传道的时候，施洗约翰所讲的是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这个信息是等于是一个非常创新的信息，在当时犹太人在之前他们相信就是说弥赛亚要来，
他们心里想的弥赛亚要来是什么情况呢？是一个军事性的弥赛亚，是要率领以色列人得胜的，要到四方四围征战。可是这个事情并没有一个证实，他们就是从圣经当中拣选了一些自己看到会欢喜快乐的经文。他说啊，弥赛亚要如何的率领以色列得胜？你想想看，是不是跟今天有些牧师传道讲一些成功顺利、神要祝福的信息是完全一样的？他们有心里有个执念，他就认为说弥赛亚是一个得胜的弥赛亚，以至于耶稣基督真正来到地上说，他们都不认识他。使徒约翰在所传讲就是天国的讯息，那就是真正主要所要讲的讯息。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当主耶稣在旷野40昼夜受魔鬼试探之后，主耶稣也开始传讲的讯息，也是同一句话，也是天国近了，你们要悔改。然后今天这个我们所要讲的经文，从路加福音13章开始，这个差不多在路加福音中间的部分。主耶稣很清楚的又把这个天国的道理又讲了，告诉我们一次：天国我们要怎么进去？我们要如何才能进去？我们现在就来先看一段经文好了。这经文是在路加福音13章，从22节开始。耶稣往耶路撒冷去，在所经过的各城各乡教训人。有一个人问他说：“主啊，得救的人少吗？”耶稣对众人说：“你们要努力进窄门。我告诉你们，将来有许多的人想要进去，却是不能。及至家主起来关了门，你们站在外面叩门，说：‘主啊，给我们开门。’他就回答说：‘我不认识你们，不晓得你们是从哪里来的。那时你们要说：‘我们在你面前吃过喝过，你也在我们的街上教训过人。’他要说：‘我告诉你们，我不晓得你们是从哪里来的。你们这一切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你们要看到亚伯拉罕、以撒、雅各和众先知都在神的国里，你们却被赶到外面，在那里必要哀哭切齿啊！从东、从西、从南、从北，将有人来在神的国里坐席，只是有在后将要在前，有在前的将要在后。”我们经文就念到这里。你看看，这个经文所说的是什么呢？这个经文就是主告诉人们，天国不是那么容易进去的，天国不是那么容易进去的。这是一个很特殊的场景。你想想看，在耶稣基督那个时代，他刚开始出来传讲的时候，人们所心里所想的弥赛亚观是一个得胜、一个君王、一个军事性的弥赛亚，而不是一个传讲天国道的弥赛亚。人们想看先知，人们想看弥赛亚。因为你知道吗？在主耶稣之前，施洗约翰之前，上一个先知曾经写下先知书的是马拉基。马拉基这个先知写下马拉基书之后，大概有400年，足足有400年，以色列国没有先知，没有看过有人可以行神迹，就是施洗约翰出来也不能行神迹。所以当耶稣出来，哇！他的动作完全不一样，派头作风完全不一样。他到处行神迹啊，到处医治人，而且医治的很多是不可思议的医治。比如说那个已经瘫痪了28年的瘫子，一个从小瞎眼没有办法看见的人，这都可以医治。你知道吗？在旧约书当中，虽然先知可以行很多神迹，但是从来没有一个神迹像耶稣所施行的这么神奇。主耶稣在记载中又用这个唾沫活泥开了瞎子眼睛，又触碰大麻风的人。大麻风是一种会传染的疾病，人们避之唯恐不及。但是主耶稣一触碰，他说：“你去哪里洗洗，马上就洁净了。”这真是不可思议。有一次，他跟犹太人在这个会堂外有争辩，争辩因为安息日的原因，主耶稣出来后，他就辩论完以后，出去以后就把那里所有人有病都医治了，所有的人有病都医治了，那不知道是医治了多少人。所以你看，这个人能大行神迹，跟以前所讲那些拉比所讲的那些不能行
神迹的先知相比起来，那是不是完全的不同？所以很多人他所到之处，只要听说的这个耶稣来了，这个传说中的弥赛亚，或是说像摩西在那个五经当中最后所说的，将来必要兴起一个先知像我，像摩西的先知，大家都很想看，所以很多人就在耶稣所到之处等待他，要看看这个弥赛亚是什么样子，是三头六臂还是怎样。当然我们知道耶稣没有这样，耶稣只是一个看起来说真的是无家型美容，连可能连高大威猛都称不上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以色列拉比，但是在他身上却是满满的有神迹，满满的有能力，满满有神的荣耀，一个这样的人。当然很多人就想在沿路上看看耶稣怎么样的人。我想当时一定有很多人带着病人来，甚至有很多人带着问题来，因为先知嘛，我们都认为是先知可以说预言，对不对？所以很多人会想问先知一些问题。你猜这些以色列人会去问先知什么问题呢？大部分都是说啊，问一下先知，我儿子到底要娶哪一个女孩子当那个太太好呢？或者说我的女儿嫁去哪一家呢？或者说我要找什么样的工作好呢？我要入哪一行好呢？我要去经商，我到这个城市到还是到那个城市好呢？我相信大部分的人问先知问题都是问这一类的。当以前我在教会的时候也有人跑来问我问题，通通都是问个人的，没有人要问说主什么时候再来啊，主要怎么样再来啊，都没有人问这问题，他都是问这个自己的问题。所以呢，我想耶稣在经过各城各乡的时候，一边教训人，一边受到很多人问其他这种不相干的问题。但是在这里路加福音十三章有一个人跑来问主，他问主啊，得救的人少吗？这个问题很显然就是明白了这个主的心意。这个问题不是问怎样兴起以色列国，怎样兴起犹大国，他不是问这些我们认为弥赛亚的观念中的，他的问题是跟得救是有关系的，也就是说他在他心里已经开始明白耶稣的到来，天国的到来是跟人得救有关系，所以他只问这个问题。所以耶稣听到这个问题，心里的感觉应该是欣慰，总算有一个人能够了解他了，不是人人都问说我家的牛什么时候生小牛，要生公牛还是母牛之类的问题。那主耶稣听到这个问题以后呢，他是对众人说，他没有直接回答那个人，他对众人说，说什么呢？他说的是，你们要努力进窄门，我告诉你们，将来有许多人想要进去，却是不能。结果主呢，没有直接回答这个问问题的人，那个人想知道的是说，得救的人是多还是少？那主为什么没有回答他这个问题，反而说对着转头对众人说，你们要努力进窄门。因为这个人虽然明白得救天国这个相关性，他问了这个问题，但是这个问题的答案实在不是人那个可以拥有的，这个问题的答案只是一定要再掌握在神的手中，除非神愿意告诉我们，我们没有资格问神这种问题。你不能去问神说我们能够有多少人得救，主啊你什么时候再来，你告诉我好吗？这问题主都说过了，他不能说了，他不告诉你的，对不对？有多少人得救他不会告诉我们的啊。但是他转过来对众人说的是，你们要努力进窄门，这个问题这个答案就是众人所需要的。所以我们基督徒啊，我们不要关心到底有多少人能得救，是一半呢，四分之一，还是怎么样，我们不需要知道这个问题，我们所需要知道的是，到底我这个人能不能得救，这是非常关系我们本身，我们切身知道应该要知道的一个答案，我们到底能不能得救。主也没有告诉任何一个人你能不能得救，他只是跟我们讲说，你们要努力进窄门，而且他还说了，将来有许多人想要进去，确实不能。啊。
于是呢，所以我们就知道天国不是每一个人将来一定都可以进去的。有些人在地上，我们认识了耶稣基督，我们认识耶稣基督，我们跟耶稣基督可能有一些关系，因为我们进教会敬拜他，我们读他的经文，我们读他的话，我们跟耶稣基督有一个直接的关系。可是我们在现代人再怎么样跟耶稣基督有直接的关系，你比不上那个时代的人。那个时代的人有些跟耶稣基督在坐在同一张桌子上吃饭，一起吃过，一起喝过，不是吗？而且听过，亲耳用肉耳听过主耶稣基督的教训，这个关系我们现在没有人可以有的。但用这个关系去套，跟主耶稣套近乎，这样就可以进天国吗？答案还是不行。因为27节说，他要说："我告诉你们，我不晓得你们是从哪里来的。你们这一切作恶的，离开我去吧。"哎，主啊，怜悯我们。原来主教就这里很清楚地告诉我们，作恶的人是不能进天国的。作恶的人是不能进天国。我们可以看一下路加福音这一章哈，他说："我告诉你们，我不晓得你们是从哪里来的。你们这一切作恶的人，离开我去吧。"作恶到底是什么意思？我们再看 King James Version 在这一节所写的经文，它是说用英文来讲的话 ："But he shall say, I tell you, I know you not, whence you are, depart from me, all your workers of iniquity." 啊 ，iniquity 这个字的意思是说，是 immoral 不道德或者 grossly unfair behavior。就是不公义，不是说可能不是小小的不公义，是一个相当程度的一个不公义，不道德或是不公义的人不能进天国。所以主很明确的告诉我们，不是跟他的私人关系，不是说你说你有多爱主，你说你每天敬拜主，但是如果你做的事是一个不道德跟不公义的人的话，主不会让你进天国。主不会让这样的人进天国。我们可以再看看马太福音七章，对于这种事情主有相同的教导。马太福音七章是在主一开始出来侍奉的时候，在经过旷野的试探出来，然后收了12门徒以后，他就带着门徒带一些众人到了山丘上坐下来跟大家讲道。这个道叫做我们叫做登山宝训，这是主耶稣一开始侍奉的时候所讲的道。很快的他就讲到天国是怎样啊，天国虚心的人有福了，因为天国是你们的，哀恸的人有福了，因为你们必得安慰。他开始就讲这些，这是在福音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刚才讲的路加福音13章是在路加福音中间的部分，所以说那个时候主耶稣进耶路撒冷，他不是最后一次进去，他可能一生就是说他主耶稣开始侍奉以后，大概进去耶路撒冷进去了3次，这可能是第二次。但这个时候马太福音第七章所讲的这一段呢，是在更早之前，在福音一开始的时候。我们来念一下马太福音第七章从13节开始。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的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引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15节，你们要防备假先知，他们到你这里来，外面披着羊皮，里面却是残暴的狼，凭着他们的果子就可以认出他们来。荆棘树上岂能摘葡萄呢？棘藜里岂能摘无花果呢？这样凡好树都结好果子，唯独坏树结坏果子。好树不能结坏果子，坏树不能结好果子。凡不结好果子的树就砍下来丢在火里，所以凭着他们的果子就可以认出他们来。21节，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当那日必有许多人对我说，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赶鬼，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吗？我就明明地告诉他们说，我从来不认识你们，
你们这些做的人，离开我去吧。我们读经就先到这里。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没有办法辩驳的。你如果说路加福音十三章，我们还可以辩称说，啊，有些作恶的人不能进天国，那我们基督徒因为信主耶稣的原因，所以我们的罪都被洗净了，所以我们就不是作恶的人了。我们可不可以这样讲呢？我们有些人会这样辩称狡辩，但是在马太福音二十一节这边开始讲的是，凡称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有许多人说什么呢？主啊主啊，我们不是奉你的名传道，奉你的名赶鬼，奉你的名行许多异能吗？什么样的人会奉主的名传道，奉主的名赶鬼，奉主的名行异能呢？请问是那个回教徒吗？还是拜佛教的？还是什么？还是说无神论？都不会。这里很明显了，这些人能够奉主的名传道，奉主的名赶鬼，奉主的名行异能，那么这些人一定是基督徒。因此，这个进天国的条件，不是说你今天你是基督徒，或者你自称你是基督徒，你就一定可以进天国。没有说我们在字面上，我们信了主耶稣，我们就一定完全得救。如果说你称为得救，你不把得救跟进天国画上等号的话，我请问你，我们是哪一种得救？一个得救到最后要在外面黑暗的地方哀哭切齿的度过永生，这样的得救是不是一个真的得救，还是说这是一个很奇怪的得救呢？我们又看到一个现象，就是主在这里很明显的讲，告诉我们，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这是多么重要的话！我们要进窄门，我们要努力进天国。为什么今天我很少听到有牧师传道会喜欢在教会里讲这些道呢？把这些主讲过的话讲出来呢？你要知道，主耶稣在地上传道的时候，犹太人、法利赛人不希望主耶稣讲道，想封他的口。回教徒后来当然更不希望听到有人传基督教。今天无神论者、共产党也不喜欢听耶稣基督讲道，也不喜欢听耶稣基督的道理。他是说，你们最好不要讲话，你们再说一些乱七八糟的话，你不要来害我们。你们是帝国主义的，你们是洋教，我们要对。最近我听到这个事情，刚刚过完那个圣诞节，他说12月25号圣诞节，这是洋教，这是文化侵略，他们要过12月26号毛泽东纪念日啊。所以你看，很多人想 silence， 就是把这个基督教的讯息压下去，不希望听到。但是结果呢，这段经这些几节经文都不需要这些人帮我们silence， 帮我们这个压制下去，我们基督教自己的牧师就把这个经文就给筛掉了，是不是？基督教牧师就不愿意讲这些经文嘛，那不是等于把它筛掉了吗？可是你们看看，这个经文是何等的重要，是关系到我们能不能进天国。这应该是你做基督徒你最应当知道的事情，就是说我们要怎么样能够进天国，怎么样能够照主的话说我们才能进天国。我们今天啊，如果不能进天国是什么原因呢？那就很简单，你看在这里讲，他说唯独遵行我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唯独就是说没有第二种，就这一种方法，遵行我父旨意，天父的旨意遵行了，我们才能进去。这不是很明显吗？啊，我们还要再说什么呢？我们还要用这个肤浅的因信称义来解释这件事情吗？我只要信主耶稣基督，我只要信，我就主就称我义，那我就可以进天国。我们是不是要这样讲呢？
我不应该这样再这样解释，因为这里讲得很清楚，这是主说的。如果主说的都不算的话，如果你不相信主所说的，那我们今天是什么样的基督教呢？我们你说信耶稣是怎样的信呢？我很担心，就是今天基督教已经被某些那个讲法、某些教法啊给挟持了。基督教已经不再是使徒时代，或是耶稣基督自己传教那个时代那种讯息。我跟你讲，在从西元初世纪到现在，到十九世纪，我们都还虽然说有一些偏差，你可以看到这些基督教的这个教训一直在左右偏差。天主教曾经贩卖过赎罪券，那时候离真道相当的遥远。可是从十九世纪进入二十世纪以后，又发展出一种等于像是他把耶稣基督把他的这个神性给破掉，他是专讲耶稣基督的爱，爱变成世界上最伟大的事情，因为耶稣神是爱，接下来一切就爱。然后他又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用这样一个这句经文算是蛮笼统的，就一定要解释神就是爱啊，所以一切能够信他的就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可是主的教训也很明显啊，唯独遵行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啊。主如果说你如果说我们说我们信主，我们信主要怎么办呢？信主就要遵行主所说的话，不是吗？在路加福音六章，我们来看一下经文，路加福音六章四十六节，主问一个问题，他说：“你们为什么称呼我为主啊主啊，却不遵守我的话去行呢？”这个问题谁能够回答呢？如果说我们今天说我们信主，却不能遵守他的话去行的话，连信都不信的话，我们要自己把一个经文，一段经文、一句、一节经文拿出来解释，然后把这个解释要超乎主耶稣讲的话之上的时候，那我们这个教还是基督教吗？还是基督教吗？还是说我们变成一种变种的自己相信自己的教呢？我们今天有的时候，我们教会自己做出一套解释出来，我们信我们的解释，我们信我们的解释，我们不相信耶稣基督在这里所讲的话，我们宁愿相信我们自己的解释。你不是说神爱世人吗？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是一切哦，是一切信他的哦，所以我不用讲了，一切只要信他的都可以得有，不用灭亡反得永生。那这是我们有些人就相信这个，但是主耶稣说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这个无可避免无可逃避啊，很清楚。因为唯独遵行不是说遵行我天父旨意的可以进去，那没有，就是说这个他没有说唯独的话，就还有一个其他的 possibility， 对不对？但这里没有，唯独遵行天父旨意的才能进去。那你说我们是什么样的一种？我们变成那是不是一个行为因行为称义呢？因为要遵行天父旨意啊，天父旨意说了，我们律法啊，十诫律法，我们要遵守律法才能进去呢？我们变成因行为称义呢？也不是这样，不是这样。我们还是因信称义，但是呢，行为在这里，我们为什么要行为来判断呢？因为在马太福音七章，你看前面讲到，荆棘上岂能摘葡萄呢？棘藜里岂能摘无花果呢？他说，凡好树都结好果子，唯独坏树结坏果子。啊，好树不能结好果，坏果子，坏树不能结好果子。他就很简单的就把我们的行为跟我们的信心就连在了一起，把我们的行为跟我们的生命就连在一起。生命就是那个树，行为就是外头的果子。如果你今天你在说我不能遵行天父旨意，为什么？因为我里头的生命就是不能顺服天父旨意的，对不对？
如果今天我在外头是作恶的人，为什么？因为我生命是恶的嘛，我生命有一些恶在里面，我才能成为一个作恶的人嘛，是不是这样子啊？那我们看看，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因为这个又来一个问题了，天父的旨意是什么啊？天父旨意到底是十诫吗？ No， 天父旨意不是十诫，天父旨意到底是什么呢？我们如果连天父旨意都不明白的话，不明白天父旨意，我们怎么能遵行天父旨意呢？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但是其实神已经早就告诉我们，有些事情我们是不可以避免的，不无可逃避的。我们读一节经文，我就告诉你为什么我们无可逃避。弥迦书6:8，世人啊，耶和华已指示你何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么呢？只要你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神同行。弥迦书是旧约时代的一个他写的小先知书弥迦书，这样的先知他说的是世人啊，他不是告诉犹太人，他告诉世人，耶和华已经指示你何为善，不是说我在这里要告诉你传达耶和华如此说什么是善，他不是这样讲，他说耶和华已经指示你何为善，就是说在他写这个书信的时候之前，耶和华已经把何为善给指示给了众人了。是真的吗？有吗？有人问。有，当然有。他所向我们所要的是什么？就向我们行公义嘛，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神同行。这些事情已经指示给众人了。你不要说你是犹太人，我们不是，就算不是犹太人，我们都应该有这种公义，公义应该长存在我们的心里。比如说妈妈给我一块饼，告诉我说这个饼是给我跟我弟弟的，那我看我拿了这个饼我要怎么分呢？我弟弟可能跟我身材差不多，食量差不多，所以我觉得公平的方法什么可能是怎样呢？可能是把它切成两半，我自己吃一半，我弟弟也吃一半，这样就感觉上就是怎么样，很公义，对不对？就算不是犹太人，就算不是大人，没有念过书，一个小孩子，我们都知道怎么样才叫公义，是不是？妈妈给一块饼，我们晓得一人一半。如果说我今天我就切了一小块，四分之一给我弟弟，然后骗我弟弟说妈妈给我们半块饼，我们一人一半，那我就是一个不公义的人，是不是？小孩子都知道，当他如果这样骗他弟弟，他心里的良心会蹦蹦蹦在这边谴责他，弟弟会肚子饿啊，你弟弟吃四分之一，你吃四分之三，弟弟肚子会饿啊，我们心里就心是良心了。原来神造人的时候已经把这个良心放在我们里面，让我们知道有一些公义我们应该要遵守，这个甚至不是用是犹太人，不用读过律法书都应该要知道啊。另外还有这里所讲的怜悯，怜悯是不是也是这样子呢？我们看到有人有动物在那边痛苦的时候，我们会想去帮助的。我们看到有人倒在路边被强盗打劫，衣服都被扒走，我们会怎么样呢？我们会想去伸出援手来的。这个想要去帮助这样人，这个有怜悯的心，神早就放在我们中间了，不是说放在犹太人中间，放在世人的心中都有这种怜悯心。只是后来有很多人因为私欲的作祟，你说神说我们应该要公义，对不对？他就把那个饼切得小小，欺骗他的弟弟，或者把饼整个暗砍起来，变得极端的不公义，或者说应该要去伸出援手的时候，我们自己找很多借口，哎，我现在不方便，我没有钱，我没有办法帮助他，我赶时间，对不对？这个就是主耶稣所讲那个利未人经过这个被打倒在路旁这受伤的人的时候，他心里想的是说，我要赶快去圣殿里服侍神啊，
我今天我排班，我要去点灯啊，我排班，我要去打扫啊，我要去服侍神，我没有空照顾这个受伤的人。他心里是这样想，他为了他自己的好处，为了他立位人的职分，他必须要去。后面来了一个祭司，照说祭司是代表人向神献祭的，应该在我们比我们更靠近神，是不是他应该要更有明白神的心意呢？可是这个祭司他经过的时候，他想说，我如果要去照顾他，地上有尘土或了血，我碰到这些我就不洁净。不洁净，我不要说不能侍奉，我连圣殿都不能进去，这样子我以后怎么侍奉呢？他心里有这些自私私欲，就开始起来作祟。私欲作祟的时候呢，不但是为自己的利益来做辩护，而且还把神，我要去侍奉神呐、啊，把神拿来当他的私欲的借口。各位弟兄姐妹，真的，我们常常是落在这种境况里。我们口中说我们是基督徒，我们口中说我们要心里要向着神，然后我们用神做我们种种的借口，我们不要去顺服神真正的心意。就好像我们在这里讲的，窄路、大路、宽大路是通往灭亡的，窄路窄门才能进到这个永生当中。这个主讲过多久了？但是，很多教会、很多牧师在讲这些道的时候，他们怎么样呢？他们不敢讲这个道。明明是主说的，我们是基督徒，基督徒当然要传我们主所教训我们的。你想想看，我们今天要传道没错。那马太福音28章最后几节，主是怎么说的？主是说，天上地下的权柄都已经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奉父子圣灵的人名给万民施洗，并且我所吩咐你们的，你都要教训他们遵行。所以这个主要吩咐我们去传道，去传给众人。可是传的是什么呢？主所吩咐我们的，这无可避免，我们一定要衷心的传讲神的话语，衷心的把神的心意给他表达出来，这才是宗啊，这才是原汁原味传主的这个吩咐，而不是说我今天圣经，因为你知道很厚一本，我随便在里面找出一些祝福的话啊，什么如鹰展翅上腾啊，什么耶和华必定怎样啊，是我的高台啦，把我放在高处之上啦，让这个洪水翻腾的时候都不能碰到我，这些是先知在某些情况下。他们受感而出的，有当时的情况，有当时的背景，那个先知在当时所代表神所讲，就是在对那个当口的情况，主的应许，主的应许绝对不会改变，也绝对不会错。那些先知能够在那个时候发出这样的讲话出来，就表示神在这个上面有应许。但是这些话，我们是不是每一年都能拿出来用呢？你去看看。每年到这个岁首的时候，或者年终的时候，然后这些牧师传道要去祝福啊，就说新旧的一年结束，新的一年开始，今年必定神要做伟大奇妙的工作。每年都这样讲，今年是翻转的一年，今年我们要在这上面大大的得福。每年都是如此，你去如果有录音带的话，你就那个去翻翻看，每一年都如此。包括2001年，2001年9月911事件发生。我告诉你啊，在年初的时候，很多牧师都是说今年会怎么样，大大的顺利啦什么。结果2001911发生了，接下来金融风暴发生了，很多人失业。但是在刚开始的时候，这些牧师传道都没有一个人把在那一年就把这个警告讲出来，从来都没有，都是祝福。哎呀，我们今年是要做翻转，在我们当中做伟大奇妙的工作，全部都是好话。结果呢？这个是不是就像这个，在这个慈禧太后面前啊，还没打仗之前，好多人都喊“老佛爷圣明”，老佛爷这福东海，寿比南山，什么天恩怎样怎样，就是反正就是讲那好话，意思就是说，
大清国去打仗一定不会输的，讲一大堆的好话。好话可以讲，不是不能讲，但是好话听多了，你真正的相信的时候，那些人有一些忠臣把北洋舰队真实的情况去报告这个慈禧的时候，他慈禧就不相信，他有的可能还会当场就革职啊，当场的降官啊，你这个人怎么说老是乌鸦嘴呢？啊，这边人说义和团，你看我现在有义和团这样的利器，刀枪不入啊，我们一定会赢的嘛，对不对？牧师传道不是在这时候2018年很多都开始讲说，有神与我们同在，我们必定要得胜啊！世界不能胜过我们，讲很多很多都讲这种话。但是什么才是神真正要讲的话？我们就要看圣经，我们要看圣经。然后最重要的不是说我们在世上要怎么得胜啊，要赚多少钱，要怎么发达。我们基督徒在世上就应该关心我们到底能不能得救。我们如果说觉得走在一个路上，觉得很容易啊，我们当基督徒好容易啊，一点都不困难，每一个礼拜上一次教会奉献一点，牧师传道就说你们都是义人 啊。我记得有一个大教会，我曾听过一个牧师讲到，他就讲说我们要背着十字架跟随主耶稣，他说当你们受洗那一刻，你们就是背着十字架跟随主耶稣了。哇，我从来不知道背十字架跟随主耶稣这么容易啊，只要在这个教会受了洗，就是背着十字架跟随主耶稣了。其实我听到这个话以后，真是心里真是非常的感叹，为什么有这样的牧师传道，为什么有这样的只听人想讲的话，他有没有去求问神的心意？他为什么能够把明明是一件黑的事情他都能讲成白的？这还算是神的仆人吗？我真的为某些教会感到非常的悲哀，真是非常的悲哀。他们不讲真话，他让人们都觉得说信主信基督教太容易了，来进来就是领受祝福，满满的都是祝福，这种多容易啊，好多人我们大家通通都可以手牵手进天国啊。你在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了，因为你发觉你的路太容易走了，你的路太宽大了，你好像进去这个天堂的门是大开的，所有人都可以进去。那你要注意，你看看你走的路是什么，是一条大路啊，进去大门啊。主怎么说的啊？引到灭亡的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人也多。这说明什么呢？如果说我们相信主所说的话，那些人是到去哪里去了？然后主又说一句话，说我不认识你们，并且不知道你们是从哪里来的。这句话我有另外一个解释，就是说主不认识那些作恶的人，可以理解，连主都不知道他们从哪里来，怎么讲呢？就是他连这些人是从哪里信他的，他们在哪里敬拜的，主都不认，就是主不认这个教会。主根本如果都不认这个教会，在那个教会里的信徒，他进去，主说我不知道你从哪里来的，因为那个教会整个传的都不是基督耶稣的道，他传的是人的私欲，是人自己想象出来一个基督教，那不是基督教，这是一个自己随便想出来的道。所以啊，我们还是要专注在主的话语中，然后我们要遵行天父的旨意。那天父的旨意是什么？我刚刚讲了，是神就是要我们公义，要怜悯，对不对？要存谦卑的心，啊，谦卑的心也是非常重要的。像我常常在这个旷野中，我在这个后面旷野中奔跑，我常常到山上，我一看就觉得天地如此的大，我真的立时就谦卑下来了。神是多么的伟大！有一次我犯了一个很幼稚的错误，我到山上的时候，我就想着山下那些教会很多在牧者在里面，他就是说我们要建立神荣耀的教会这种事情，人要荣耀的教会就是他的会堂。可是我在山上，我突然感悟到，
我说这天地才是你的殿堂啊，是不是？这天地这么大了，才是你的殿堂啊。结果主告诉我什么？主在那一刻他说，他用一句经文感动我，他说天是我的坐垫，地是我的脚凳。我当时眼睛瞪很大，因为我说错话了。我说天地是你的殿堂，我以为神要住在我们的天地之间，结果神说天是我的坐垫，地是我的脚凳，他要远超过我们的天地。天哪，那时候我就知道，我就真的感叹敬拜，敬畏到都不得了。你要晓得，我在这个山上，我随便一望，可以望50迈、80、90公里，可以看出去一面好大的地方。可是你知道，我这极目望去，左右看看，可能就在地球不是360度吗？可能大概就一度而已，一度，360度其中一度，就这么大的空间。那这地球有多大呢？哇，我真是一想，地球真的好大啊。可是你要知道，我们的太阳是地球的多少倍大？太阳是地球的130万倍大，非常非常的大。我一想，哇，神的手造天地，神日月星辰都是你所造的，我都不敢想象这个太阳系之外那些更多的星，我都不要再想了。我觉得这主已经太伟大，超过我的任何的想象。这个就是我们对主的敬畏，我们的对主的认识。我们有时候常常把主想得太小了。那今天我跟你讲，如果说我们今天自己去想一下一个神，想象神基督教是怎么样，那我们想的一定是错误的。我们一定要回到圣经主自己启示的话语，因为基督教是一个启示的宗教。神怎么启示，我们怎么信。神没有启示，我们不要随便信。你不要去自己制造出来一些跟神启示相反的东西，然后你要相信。你在经文当中抓一些零碎出来，你说抓住这个应许，主的应许，那个不是抓住主的应许，你是抓住主的把柄画饼啊。主曾经说过的话，我抓住这个饼。你看，你曾经讲过的话，那是几千年前啊，神对摩西说的，神对什么谁说的，或神对某某人说的。我们抓住这个画饼，我去说主啊，你曾经讲过的话，对主说我是讲过的话，不过不是对你说的。所以啊，所以我们真的要回去看主的启示，我们专心看神的话语啊，唯独遵行我父旨意的才能进去。对于天父旨意啊，我会想到一件事情，就是我最近刚看了一个 video， 这个 video 就是某一个教会，他们办完一个特会以后，他请人上来做见证，对不对？啊，一个一个上做见证，然后上做见证以后，牧师讲评，然后有一个弟兄先上去，他就说：“啊，我一进到这个会场，我就感觉神告诉我，神要在这里做加速的事情。”啊，然后这个牧师上来讲评：“你看，这是神所说的，是神的旨意，神要在教会做加速的事情。”嗯，大家底下就会中阿门阿门啊。然后来一个这个弟兄，我接下去有来个姐妹上来讲，他说我感到神对我说，要我对付啊，他对男性权柄顺服的问题。因为姐妹嘛，所以他对男性权柄顺服有问题。他就怎么样告诉大家说做见证怎么样啊，透过神的感动，他解决了这个问题。这个牧师上来讲评的时候说，他就说你们要顺服，你们顺服，讲一堆顺服的事情。然后他这个姐妹刚开始讲说神对他说，可是这个时候牧师不再说神对神说的，也没有说这是神的旨意，也没有说男性权柄的问题，他只说你们要顺服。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牧师本身是一个女牧师。所以你看看，我们说遵行天父旨意，我们常常讲天父旨意到底是什么，我们自己来解释。我今天合我心意的，有人说了合我心意的，我就说这是天父的旨意。如果说这件事情不合我的心意，我就不说那是天父的旨意。我们觉得我们心里还有一把 filter 啊，一个过滤器，通得过我这个过滤器的，我说就说是。
如果说通不过我这一关的，我就把他拦下来截胡了，就不能再说是天父的旨意。哇，如果我们是这样子，是尊敬天父的旨意，尊敬天父的话的话，我想我们还要比神还要更大一点，因为神说的话，我们可以把关，我们可以审查。请问天父的旨意是这样子吗？绝对不是这样子的，绝对不能这样解释。我们要做一个遵行天父旨意的，我们要先明白什么是天父的旨意。我跟你讲，最好的方法就是读圣经，你多亲近神，神就一定自己对你说，或者有时候圣经你看了以后，圣经就跳出来跟你说，这是天父的旨意，我们要去遵行，这才是基督徒应该走的正道。我们要这样子明白天父的旨意。要不然，现在外头很多披着羊皮的狼。我不愿意讲的话讲得太重，但是从最近我所感觉到，我们看了一些不少的录影 video，我觉得很多人已经谬讲神的道了。他们把神的道转化一下，用自己的心意把它讲出来，甚至很多讲道是违背圣经的。什么人的讲道会违背圣经？那当然是假师傅了。这是非常可悲。基督教，我觉得到今天已经到了一个必须要复兴的时候了，必须要重新振兴的，要不然太多迷羊了，太多迷羊跟在假师傅的后面，走上一条宽广的大路，而那条路却是通往灭亡。是非常可怕的事情。希望我们在这里听的弟兄姐妹能够在这里能够明白一点点，然后我们再看看什么样叫做真正要是遵行天父旨意的这个能力，或者说他所能带来的效果在哪里呢？我们继续回到路加福音6章46节，主耶稣在这里讲，有两个人，第一个就说，凡到我这里来听我的话就去行的，他像什么人呢？48节，他像一个人盖房子，深深的挖地，把根基安在磐石上。好，大水来的时候，他这个房子冲不倒，不会动摇的。另外一个人同样是听了这个同样的话，比如说同样是主耶稣基督讲的道，他就没有去遵行，那这个房子像是没有根的房子，建在沙土上，大水一来一冲，房子就要倒塌，而且倒塌的很大，坏的很大。这个就告诉我们，遵行这个神旨意是多么重要。我们有时候觉得说，我们要听这个有名的牧师啊，大牧师大讲员讲的话，大牧师大讲员就代表大恩高大能力嘛。那这里这两个人都是听耶稣基督讲的道，哇！耶稣基督岂不是最大的讲员，有最大的能力、最大的权柄？但是如果我们听到之后，我们去遵行的态度，是不是有真正遵行的心？是不是能够真的把神的话给行出来？就决定你的信心扎的根到底是深还是浅。如果我们不去听的话，以后也没有想去行，就把它从这边进去，这边出来，是不是？那我们这个就好像一个没有根的房子，大水一冲就整个要倒塌了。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我真的没有办法更加强调遵行神的旨意是多么重要的话，主耶稣自己讲得很清楚明白，我们定要遵行他的旨意，要遵行天父的旨意，要遵行子的旨意，因为这个神所向我们怀的是赐平安的意念，他要把我们带到平安之处。但他如果要想要把我们带到平安之处，他告诉我们哪里有永生，哪里是灭亡，这条大路通往灭亡，我们不要走去，这条窄路却是能通到永生。他已经把话告诉我们了，我们只要去遵行，我们只要从话中找到他的指引的方向，那我们能够得到永找到永生。但如果说我们要坚持自己的旨意，坚持自己的想法，
不肯放下自己的，去听从主的，那我们可能走向的就是灭亡。感谢赞美主，在这个2018年这个第一个主日，我们把这个道，还其实我想讲的还有很多没有讲完，但是我想今天时间已经到了，我想就停在这里了。让我们做一个祷告。主啊，感谢赞美你，你是何等的伟大，你赐下那丰富的话语，你赐下让我们真正能够得胜，真正能得生命的道。你愿意我们得生命，你愿意我们得永生，我们要在你的道上，我们要紧紧的跟随你，追随你的必有永生，紧紧跟随你的必能够得到你的喜悦。感谢赞美主。啊，我在这里，我们讲今天我们的这个讲道就到此结束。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交通与感动，常与众人同在，从今直到永永远远。我们要感谢主，赞美主，荣耀归于主。我们下礼拜再见。